对，然后另外，我看到一个小细节的点，其实就是在庭上，就是新的律师，在庭上整个去讲话呀，包括和法官对话，整个的一些细节，我可以看出，庭上所有的人，无论是这个检察官还是说别的律师，都非常非常尊重这个新的律师，而且可以看出这个律师他应该是在这个整个司法系统里应该有很高很高的威望。然后我觉得这个细节特别特别那什么。然后还有一点，我想到就是说，在庭上的时候，先生当时就最开始的时候，这是一个特别特别重要的好消息啊，就是先生当时问完大家就是什么时候就是来了怎么样，然后先生说我马上就要回去了，马上就要回家了。然后我觉得这个消息当时就是让我特别特别开心，然后就是心情也特别特别复杂。复杂就是说我刚才跟大家